不长眼睛的把这个杯都放在这路中间，这路是你个人呢？三娘，我都过来给你落杯丢了嘛，你总给我抓过去。我忙着去赶场，哪个等到你？三娘，你给我站到！今天你必须给我把杯都捡起来。我都不捡，你要当主席嘛？我不想当主席，但是你也太不讲道理了嘛！你给我抓过去的，你就必须给我捡起来。我都不捡，你要打我不是嘛？三娘，你这不是耍无赖啊？你要打我们的快呗，你不打着我走了啊？机会我都给你了，是你自己不把握的，我走了哈。感动，谁能无悔？谁能无奈？这周会有个钱包，不停的轮回，里面还有这么多钱。相聚分嗨，这是三娘的了嘛，身份证都还在里面。这钱我要拿给他不领。哎呦，挂哪里了？先拿回去再说。哎，小芳，你去讨菜，我还说给你家去买点鲜花椒辣椒面。我去讨点菜来喂鸡哎。小军姐，你们来买鲜花椒辣椒面啊？走嘛，先在屋头去做。好的。有时间。小芳，我表姐回来给她爸爸过生，她鲜花椒辣椒面可能要的有点多，但是她没吃过你家鲜花椒辣椒面，可以真的给她尝下不？可以的，小军姐，你们先做到哈嘛，我马上去折，一起哈就好了。好的，表姐，她家鲜花椒辣椒面都是用纯手工冲的，吃起来安眼睛。要得，等下我尝哈。来嘛，小军姐、琪姐，鲜花椒辣椒面弄好了，你们快尝下味道。要得，那我就不客气了哈。没什么大愿望，没有什么事要干。看见路口红灯一直闪，它像扎眼的小太阳。小芳，你们做鲜花椒辣椒面是这样子做的，好好吃哦。我们做鲜花椒辣椒面的，它都是用精炼的新辣椒和新花椒，加上花生、盐巴、味精、纸巾混合在一起，纯手工冲制而成的。它不管是吃萝卜、吃烧烤，还是煮一碗蘸水，吃起来的话都是又麻又辣又香，越吃越想吃。小芳，我表姐要出去上班，要张些买你家这个鲜花椒辣椒面才方便的。这个简单，现在快这些都方便得很，你喊他直接点指我头像进我直播间就可以排了。哦，对了，家人朋友们好，你们有在外地工作的老乡，喜欢吃一款贵州本地鲜花椒辣椒面的，直接点指我头像进我直播间就可以排了，14.9块半斤装，23.9块是1斤装，而且哈排回去好吃满意就留下，不好吃不满意就原路返回。我们家都有运谢谢的，姐姐你们喜欢吃没多吃点哈，不要客气哦。用那种鲜花椒辣椒面确实好吃，过2天我家要办90，帮我送50斤过去哈。小芳，我家里面也吃完了，你帮我装10斤嘛。好的，小军姐，你们慢慢吃到，我马上给你装。姐姐，我过2天就给你送过去哈。那麻烦你了哦。你这个救赎站。小芳，你看到我钱包没有？三娘，你的钱包我给你捡到了，里面的有2000块钱，你看哈对不对？不用说了，小芳，你的为人我还不相信。早上的事情没是我不对啊，谢谢你了哈。谢哪样，三娘，我们都是亲亲戚戚的，都要和睦相处。你整得我都不好意思了。